欢迎收看食欲超好不减肥的大馋丫头再加一天的吃日常。Hello， 大家好呀！今天下大雨，就在家吃点吧。点了一个披萨，圆圆的、胖胖的、小小的。不过还是得去店里吃。这个外卖捂了一会儿，有点皮了。大家能听懂吗？它的饼不是软软的，是有点韧劲儿的。不过味道还是挺好的。我这个是奥尔良鸡肉口味的，上面有洋葱、青椒和玉米，还有香肠呢。其实我还挺喜欢吃披萨边的，吃起来有点像火烧馍，要是再脆一点就更香了。一身钟爱碳水和各种大饼的我。再来个虎皮卷，这个是新品，蟹柳土豆泥虎皮卷。发明这个的真是天才，特别好吃，就跟我们日常出去吃的土豆泥沙拉一样。蟹柳也是那种长长的一条，酱特别多，但是真的像沙拉一样，非常清新，一点都不腻，口感超好，超越了我心里面所有虎皮卷的位置，也不甜，两头的部分还有肉松呢，真的特别好吃。还有一个叫溏心风暴叉烧虎皮卷，和它的名字一样，第一口我就咬到了大块的肉粒，纯瘦肉那种啊，一点都不奇怪。这个是我吃过甜咸口里面偏咸的那种，因为酱太多了。我想给大家展示一下，肉粒都看不清，真的有一整颗溏心蛋，这个适合当早餐吃。怎么现在的甜品区也要开始搞科研了吗？一直到最后一口都有肉，这真的巨满足。时间来到了晚上，我点了一个卷饼，是奥尔良鸡肉口味的，还加了一根烤肠。这个饼是那种有韧性的软软的饼，像金币一样，我喜欢。我备注了要特辣，味道还可以，里面还有黄瓜丝呢，肉给的也还挺多的，好吃，就是分量有点少。再来一个法芙娜克的罐子，我第一次吃到这种流心的罐子，它巧克力味道特别正，属于偏甜的那种，刚好是我爱的。白色的部分是奶酪，我这样大口的吃，甚至都感受不到面包体的存在，超级浓郁丝滑，巧克力脑袋根本无法拒绝，一口沦陷。这个流心太好看了，我忍不住每一口都想跟大家展示。吃完这一罐，所有的不开心都会被消灭吧。为什么现在的罐子蛋糕越来越好看了？我家里已经放不下了，也不能天天装针线呀。我对这种铁罐蛋糕的印象就是，它的口感和盒子一样，很可爱，很软糯。这个也一样，上面的奶酪味道很浓郁，但是口感很轻盈。里面的桑葚也都是完整的一颗，微微酸。夹心的部分有糯米和芋头，黏黏糊糊，软软糯糯，口感超级棒。一开始我还觉得这个里面的纸有点碍事儿，吃完我把纸拿走，这盒子也不用洗了，太方便了。我还点了一个泡椒肉丝米线，我现在就是只要有炸弹就一定会点，怎么都吃不够。这家我之前去店里吃过，外卖好像差点意思，味道不是很浓，还给送了一点炸的豆皮儿。这个在店里也可以随便加的，老板挺大方。是因为刚才吃了炸弹的原因吗？我老是觉得我在吃不怎么臭的螺蛳粉。之前去店里吃过，觉得泡椒口味的最好吃，因为它足够辣嘛。今天也备注了，但是老板放的比较克制，就差点意思。倒是里面有好多花椒，我懒得挑，都给它吃了。怎么吃麻的也会流鼻涕吗？一顿饭吃完，擦鼻子擦嘴，把自己擦成熊二也是没谁了。好啦，吃完啦，大家下次再见吧。一个人花78元吃烤肉自助，把菜单从头到尾选3遍，能不能回本？Hello， 大家好呀，今天吃自助烤肉，装修的还挺不错的。怎么突然肉就到嘴里了？今天是有店员帮我烤，太好了。其实这家我之前来过的，那一次有个阿姨，可能是我吃太多了，被我吓着了，一直在看我，感觉不是很友好，我就有点尴尬，之后就没来过了。前几天路过这里，突然想起来好久都没来了，就想着什么时候再来一次。结果今天的店员都是那种很年轻的小孩，特别勤快和友好，体验感超好的。他们家这个价位来说，肉的品质还是非常好的，
和我之前吃的那种100多块钱的也没差。而且比较难得的是，他们家还是炭火烤的呢，火力还挺大的。这个香肠挺好吃，油滋滋的。卤肉饭对于可以点主食的烤热自助，我都会给它加分。刚才吃了一碗地狱拉面，这还挺辣的。卤肉饭也好吃，特别是被汤汁浸泡过的部分。这个时候就可以尽情的把上面的卤肉吃光，还能自己加肉，想加多少加多少，米饭当成配菜。不过他们家是按人数点菜的，一个人一种菜，一次只能点2份，点完了可以继续点。我之前不知道，吃完了就在那傻傻的等着。现在我可有经验了，我就从头到尾点一遍，然后再点一遍，然后再点一遍，根本难不到我。再来一碗米饭，我每次都会烤一些比较薄的肥牛片来下饭。自制肥牛饭还蘸了烤肉汁，超级香的。这辈子最爱吃的就是肉和碳水了。他们家也没有嚼不烂的肉，其实比起牛肉我更爱吃猪肉，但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所有的烤肉店里面的猪肉都开始咬不烂了。我之前说过很多次，我最爱的就是厚切猪五花，已经好久都没吃过了。这次尝试性的点了一片，居然能咬动，还像以前一样好吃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还以为最近的小猪都变异了呢。这是我每次必吃的松板肉，它就是油香油香的，烤嫩一点还有点脆弹，怎么烤都好吃。我每次都把它一通倒到烤盘上给炒熟，然后这样大口吃就过瘾。这个是骨刺的3角肉片，边缘已经被烤焦了，但是中间的部分还是很嫩。今天都是搭配干料吃的，他们家小料是在桌子上自己放的，还挺方便。看出来我爱吃五花肉了吧，又点了这么多。人多了起来，店员去忙了，我手残人设算是立住了，没有一块是好的，全都糊了。但是没关系，从小我的外公就跟我说，吃糊的运气会好，还有可能捡到钱呢。所以小时候家里糊巴的菜和饭啥的都被我吃了。但其实还好啦，只是有一点点烟熏火燎的味儿，不过也不影响它好吃。现在这一盘我可是盯着烤的，是那种稍微薄一点的五花肉，对于我来说火候已经接近于完美了，在微焦的状态。有专门卖烤牛肉的店，为什么没有专门卖烤猪肉的店呀？猪肉明明这么好吃的，不过我可以做到雨露均沾。最后再来一碗加了致死量花生碎和芝麻的冰粉。好啦，全都吃完了，大家下次再见吧。